都在打新潮流。我们看到柯文哲讲他可以跟民进党合作，可是唯一不合作的就是新潮流。为什么这么讨厌新潮流？柯 P 自己说啊，当年你新潮流啊，逼走韩国瑜，并且你们抢走了菜摊，丢掉了天下，并且点名段宜康塞了很多人给他。吴音宁今天有回应，他说我不是人家塞的啊。我是正式去投履历哦，你柯文哲也面试过我啊，不是被农委会硬塞的。而另外，我们看到柯文哲不断的要把自己的名字跟韩国瑜连在。